来自最新的泄露显示，小米的200瓦超级快充可能要来了。近一段时间里，小米推出了新品小米11 Pro 和小米11 Ultra， 它们并带来了更快的67瓦快充功率。其快5000毫安的电池仅需36分钟即可充满，这想必是用户最满意的地方。不过，最新的爆料显示，小米之后或未来将亮相的是200瓦的超级快充，它更具有高效的充电速率，刷牙洗脸功夫即可充满一部5000毫安电池的手机。据推测，拥有这样快充的设备就是小米 Mix 4。有人可能会问，小米 Mix 4系列产品不是被砍掉了吗？别忘了，小米一直在研发屏下摄像头。该产品技术一旦可以投市场使用，那么屏下摄像头产品将由 Mix 4系列首发。关于200瓦超级快充，在之前的泄露有爆料称，小米目前正在测试这种新方案，而且下半年将为新的旗舰产品配备该快充功率。虽然现在小米推出了折叠屏手机 Mix Fold， 它也仅有67瓦的快充功率，而 Mix 4将有望成为第一款支持200瓦的快充智能手机，另外它也将是目前支持最大功率的无线充电和反向无线充电的设备。小米目前快充功率最快的手机是120瓦的小米10 Ultra 至尊版，为一块4500毫安的电池，用户通过5分钟就能为其充电41%，23分钟就可以完全充满。相比同情况下的67瓦快充功率，36分钟充满一块5000毫安电池，这优势没有太明显。而小米新的200瓦超级快充一旦问世，充电速度或许能控制在15分钟左右，甚至是更短。如此快的功率，这将成为全球最快的快充设备。首次亮相的200瓦超级快充或许会出现在小米 Mix 系列身上。当谈论起小米 Mix 新品的时候，目前该机的泄露消息并没有多少，但有泄露者表示，小米 Mix 将于2021年下半年亮相。这代产品缺席了2年后，小米将重返其 Mix 系列。这一代智能手机亮相的主要特色是将会配备200瓦的超级快充和屏下摄像头。同时也有业内分析人士再次给出了小米 Mix 4的配置，其中包括骁龙888处理器、密钥 12.5、 2K 屏幕、 120Hz 刷新率、5000万像素的 GN2 图像传感器后置主摄、第三代屏下摄像头技术以及200瓦的超级快充。此外，小米 Mix 4还将延续自家最经典陶瓷机身设计，且采用更好的陶瓷工艺，手感及防水内膜性都大幅提升。有消息称，小米 Mix 4还有望搭载小米最新的隔空充电技术。无论如何，这都是一款非常受用户期待的产品，在接下来的下半年里，或许我们就能看到它。以上就是本期所有内容，欢迎关注、点赞和留言互动，下期内容我们再见。